好，大家好，我是小恩哥。我上一个视频讲解了这个 Icon 2021年的 DSP 超强声卡 UPA Live 之后，其实很多人看了视频就来发讯息给我问说，其实看起来这个声卡声音不错，但是它蛮复杂的。那如果我买的话，我要怎么使用呢？其实非常的简单，它只是一个思路跟思维，你要有这个概念，你就会使用了。好吧，那今天我也当作是一个开箱，我来告诉你其实它的配件里面有什么东西。其实它配件跟一般的声卡一样，有2条的这个音源线跟1条这个是电源线，然后1条是让你接 OTG 用的线材，不管你是要接苹果用那个相机套件，或者是用其他的方式来转接的这个线材，它都是有的哈。好，然后它还附上了一支直播专用的多功能遥控器，我们来按按看它的音效有什么好了，好不好？跟有什么其他的有什么不一样？我就照顺序按哈。好，第一个，这个大家都有。啊，这个笑得夸张一点。Oh my god， 这尖叫。啊，这个不错，这个不错。好，再来是这个。这个蛮常听到的。好，小声，喇叭声。好，这个是消防车。好，这个宝剑出鞘哈，揍你。好 ，OK， 这个效果应该还蛮多的哈，所以还蛮不错的。好，我们再来我们把音乐开小声一点，我们来讲解一下这个 UPA Live 哈，它其实可以很傻瓜用，也可以很进阶的来自己调音使用。我们先讲它这个声卡有什么界面。这边它可以接一个吉他，一个麦克风，吉他麦克风2选1。第二个麦克风，也就等于说我也可以接一个麦克风一个乐器。好，这里可以去切换你是麦克风或乐器，高低组 High Z 的切换钮。我现在用的是 48V 的麦克风，所以我这有开 48V 供应换向电源。然后我这边呢，耳机孔有2孔，大孔小孔，所以你不用转接头。好，那这边的话，你看它的麦克风乐器是独立的声音大小，这里耳机也是独立的声音大小，不会有只有一个可以调整的迥劲。那我们来看它的后面哈，它的后面这个是接电源的。那因为我现在手机这个是红米 Note 9 Pro 一个平价手机，我接的是 OTG 数位的，所以这就是我现在影片是用手机录的，也就是你们直播间会听到的音质。好，这里有一个音箱输出，这里可以让你切换你接的是安卓还是苹果，它有最佳化处理。这一个是接伴奏，伴奏现在是接在电脑上放的伴奏，所以它的接口非常的简单。这边后面还有一个就是接手机的接口，所以它不用转换器。如果你是 3.5 的手机孔，直接插上去就可以了，把它怼进去就可以了哈。然后呢，这里有一个 line in， 这个是伴奏的大小声。好，伴奏的大小声。这个 master 是输出的大小声，就是我去直播间输给手机的或输给电脑直播的大小声。好，那所以非常简单。这有2个旋钮。一个是功能旋钮，一个是调整旋钮，我们可以来跟大家讲解一下。我们把音乐稍微把它关掉哈。好，我们现在其实最简单、最傻瓜的方式就是用这个 mode。我 mode 按下去之后，好，它现在我把这个镜头放近一点，它会跟你选嘛。因为我刚刚是自己调音的，好，我声音可以自己调，它这是 P0，那它也有调好的模式，比如说。好，我现在用模式 P0 P1 有没有？
，P2 是听音乐的，P3 游戏，P3是游戏游戏我反正会关掉，P4是唱歌，P5是听实录杆，P6是听实录杆。好，它有这些6个模式让你选择这6个模式，它有不同的路由的方式。等一下来跟你讲路由的方式。我们再按一次模式钮，它会回到这个 P0， 就是我可以选择，我可以自己设定我要的混响的样子，就是变成是我自己调音。好，比如说我现在把这个大厅这个有没有参数217，参数1 54，我来讲解一下，我把这个混响开给你们听。好，这个是大厅的混响，比如说这个是我自己调的比如说在大厅，我参数1我开54，我开的越大，我的回音混响会越大。那你看我可以参数2，我可以让我的尾音长一点、短一点，都可以自己的来控制。不管你是任何的混响模式，因为每一种混响模式就代表不一样的混响声音。好，如果你是用自定的话，你不是用它的唱歌这些里面去选自定，你就可以去调这些东西。那你看我大厅调好，对不对？我这里还可以去调第二个是电音，电音是这个东西。我可以电音打开，有没有？我的这个电音速度，如果我开的越多的时候，它就会变收音器。如果我唱歌跑调的话，它会收音。那如果我开的很少的话，它就有点像是有没有在唱电音？那电音这里可以去设定，就是可以去设定你的这个电音的基调，你这首歌是什么调？好，按一下这里，你这个大部分歌都大调嘛。然后它的滑音程度，声音听起来要不要 smooth？ 滑音的程度，好，电音可以制定这些速率。好，我电音关掉，然后再按一下这个选择键，这个是变声。变声的话，你看它这个变声可以制定，我先用它内置的好了哈。它我们看制定第一个变声，我们把变声。Hello， 这是他的女生。好，这是他的男生。好，这个变声，它可以选择，或者是你看我这个要自定义我把这个声音稍微调一个像女生一点的。半阶不要那么高。Hello， 小姐姐，不对 ，Hello， 当很久没来了，你想我吗？对不对？这样是不是很像？它的变声器可以自己去调节。好，变声器可以自己去调节很细微的变化，这是一般声卡做不到的。好，再来 EQ， 它可以调整麦克风的高中低音。好，比如说它现在是喊麦模式，女声线、男声线，它有设定好了，或者是你要自己去调，也就是美声 EQ。比如说我的高音高一点，要么声音通透一点，然后我的低音不要太多，这样不会太闷。好，低音降一点，中音加一点，这样声音比较扎实好听。好，它是一个全部都可以制定的一个声卡，非常的厉害。要么就是4个大项。好，那我现在呢，因为我用的是自定义，我就要来讲这一块跟这一块的差异。这2个差异是什么？这4个是指送去给直播间的开关。这4个是送给你耳机的开关，不要害怕，它现在是英文的，到时候会送给你中文贴纸哈。第一个是干声，就是没有效果的声音，白色代表打开，有颜色代表关闭。那你看，我现在送给你这个录影的影片，听得到我的干声加我的效果音湿的声音，加上来影伴奏的音乐，对不对？PC out 就是说，如果我接的是电脑，或者是我的手机是接 OTG， 我手机自己进来的声音要不要再录回去？一般我们是不开的，因为连麦的话，声音是从手机接数位进来的。如果这个有打开的话，它就会听到自己的回音。一般 PC out 是不开的，但是这边是负责我耳机听的，是不是也是这4个？我也要听到我自己的干声，自己的有效果的声音，要听到伴奏的声音，也听到
手机返回来的声音。那为什么是这样呢？我举个例子好了，我可以玩 K 歌 APP 的时候，K 歌 APP 因为自己做效果，所以它不需要失声有效果声音。可是我自己唱歌我需要啊，那我就可以这样子，你们听到就是没有效果的声音，就是纯干声。可是我自己耳机听是刚刚那样的那个效果，或者是我自己也要听干声，所以主播在切换有没有混响之间，他只是去按这个干声失声就可以了，非常的方便。这样是我听是干声没有效果，你们听是有效果的。这可以做任意的切换。然后呢，这个 line in 这两个也是常常主播会用到，比如说我现在放个音乐，放个音乐。刚这个没讲，这是闪避。我讲话它没有声音。这个是闪避开关。有一种状况就是说，我今天我要选歌，但是我不想让直播间知道，我可以把你的音乐关掉，可是我自己有听音乐，我可以去选好之后我再放给你听。这也是一个用法。那我现在如果说讲话我不要混响，我自己听混响，你们不要混响，我自己关掉，只剩干声，你们听到的就是没有效果的声音，所以它非常的灵活，非常的方便。那这个声卡其实它也非常的简单，没有想象中的那么困难。给大家参考一下。那如果喜欢这个 U-Pod Live 的话，可以再跟小峰哥联系。那如果不会使用的话，我可以在彻头彻尾的手把手教你使用一次，包准你直播神采飞扬赚大钱。好，那就先这样啦，拜拜。